大家好，我是 Tony。今天的 Tony 开讲，我想跟大家分享台北新公园里面一些隐藏版的历史古迹。新公园就是现在的228和平公园，兴建于1899年，至1907年完工。当时命名为台北公园，因为兴建的时间晚于圆山公园，所以俗称新公园。新公园这个名称，从日治时代到民国时代，一直到1996年。才正式改名为228和平公园。不过像我这样的老台北人，还是习惯称它为新公园。新公园是有100多年历史的老公园，园内有5处历史古迹。不过我今天要介绍的不是这些正式古迹，而是隐藏版的历史遗迹。所谓的隐藏版，并不是它们被隐藏起来，而是被遗忘，或者是没有正式的导览简介，所以路过的民众也不知道它们真正的历史。现在就让我们来看一看台北新公园里面的一些隐藏版的历史遗迹。这是位于新公园北入口国立台湾博物馆大门口的一对铜牛。这一对铜牛日治时代原本放置于台湾神社，相传是当时满洲国献纳给台湾神社的。这种说法传闻已久，不过后来根据国立台湾博物馆的考证，事实上这2只铜牛不是一对，而是不同的来源。位于东侧的公牛是日本北海道的佛教团体弘安海献纳的，西侧的铜牛则是当时定居于台北市京町的日本商人川本哲一献纳的。这是腾云号蒸汽机车。清光绪14年，台湾巡抚刘铭传向德国购入2辆蒸汽机车，分别命名为腾云1号、裕丰2号，是最早行驶于台湾的火车蒸汽机车，于1924年除役。当时裕丰2号被拆解，腾云1号被移至新公园展示。不过台湾铁路局在1999年对腾云1号进行维修整理时，发现这辆保存于新公园的腾云号，它的编号其实是裕丰号，而不是腾云号。真正的腾云号其实在1920年代就被拆解了，不过台铁在维修之后，仍然将这一辆蒸汽机车挂上腾云号的招牌，继续摆在新公园展示。腾云号旁边的9号蒸汽机车是出厂于1871年，时间更早于腾云号。这辆蒸汽汽车原本行驶于日本，1901年引进台湾，1925年除役，也是移至新公园作为展示用途。这是急公号驿坊前的一对石狮。清代及日治时期的急公号驿坊并没有这一对石狮。这一对石狮是来自何处呢？10几年前，很多人认为它可能是来自于清代的台北府衙门。不过也有人指出，这一对石狮与台北府石狮的造型其实不太一样。后来有专家考证，这对石狮其实是来自台湾神社，是当年板桥林本源家族献纳给台湾神社的。战后被移至新公园的急公号驿坊前。这对石狮是传统中国式的造型。至于现在圆山大饭店广场前也有一对石狮。出生于板桥林家的文史学者林恒道先生，曾经认定圆山大饭店前面的这对石狮是当年板桥林家献纳的。不过后来学者考证，圆山大饭店的石狮是1930年时台湾总督石冢英藏纳献给台湾神社的。真正板桥林家献纳的石狮是现在坐落于新公园急公号驿坊前的这对石狮。石狮又称擘犬，当年台湾神社总共有3对擘犬，现在依旧在。一座坐落于剑潭公园，是最有名的，现在已经列入文化资产。一对坐落于圆山大饭店前的广场，另外一座就是坐落于新公园的急公号驿坊前。这是新公园的露天音乐台，日治时代最早期的音乐台是圆形，周围大约只能容纳300人左右观看音乐表演。1935年，
台湾总督府举办始政40周年博览会时，新建了这一座半圆形的音乐台，约可容纳1000人观赏。1982年，台北市政府扩大改建，成为现今的露天音乐台。这是急公号驿坊旁的228福德宫，原址是日治时代的台北天满公社，是一间小型的神社，战后被拆除，现在成为228福德宫。福德宫拜亭的屋顶形式，仍然可以看出是日本寺庙的建筑风格。日治时代台北天满公社的旁边，有一家狮子吃茶店，吃茶店日文就是指咖啡店。狮子吃茶店成立于1912年，是台湾第一家咖啡专卖店。当时的咖啡店是被归类于特殊接客业，有提供年轻的旅己接待及陪客人聊天。战后，狮子咖啡店被政府接收，改作为中国之友社，后来成为台北市政府公务局路灯管理处的办公室。新公园儿童游戏场前有一座铜马，相传是日本神社的神马，但来源众说纷纭，或说是来自于建功神社。后来根据考证，这匹铜马是来自台湾护国神社。护国神社就是现在位于大直的国民革命忠烈祠。这是新公园内的和平钟，原址是日治时代儿玉源太郎总督的大理石塑像。当时台湾士绅在台北、台中、台南各铸造一尊儿玉总督塑像，以颂扬其政绩及祈福其健康长寿。不过1906年，新公园的儿玉塑像揭幕时，儿玉源太郎已经过世。战后儿玉总督的塑像被拆除，1960年在原址树立陈纳德将军铜像，不过后来铜像移至新生公园，现在原址改立一座和平钟。这是台北市228纪念碑，原址为日治时代台湾民政长官后藤新平铜像，原有铜像已经拆除。不过228纪念碑林旁的花圃有20座古朴的石柱，是原本后藤新平铜像周围的护栏石柱。这是后藤新平铜像仅存的历史遗迹。这是位于新公园东北侧的中国宫田式水榭亭阁，兴建于1963年，原址是日治时代的新公园运动场，曾经是运动会、野球比赛的场地。这是孔子雕像与杏坛基座，基座原为日治时代台湾银行第一任副总裁柳生一义铜像的基座，建立于1918年。战后铜像被拆除，1975年新设立孔子雕像，而原本的基座依然存在。这些是台北大天后宫的遗构，散落于新公园内。光绪14年，台湾巡抚刘铭传在台北城中心地区兴建大天后宫。日治初期，大天后宫未得到妥善维护，1911年遭台风严重毁损，而于次年拆除。后来原址兴建台湾总督府博物馆，就是今日国立台湾博物馆的前身。大天后宫拆除后的一些石造遗构，则被散置于新公园内，作为远景装饰或休憩座椅。大天后宫被拆除之后，金面妈祖的神像被放置于官厅的仓库之中，直到1919年才被正式奉祀于3只的小基隆福成宫。2004年，台北市庆祝建成120周年时，大天后宫金面妈祖乘坐銮轿，在信众的簇拥下，从北门进入台北城。当时台北市长率领市府官员在北门口依古礼恭迎妈祖进城。阔别台北城多年的金面妈祖已经找不到故居，而是看见一栋雄伟的希腊罗马式西洋建筑伫立于故宫遗址之上。以上您看到的就是我今天分享的台北新公园隐藏版历史遗迹。至于新公园内
总共有5处正式古迹，分别是国定古迹台湾总督府博物馆，还有4处市定古迹台北放送局，现在的台北市228纪念馆、台北放送局放送亭、黄氏节孝坊、急公好义坊，这些都是公开正式的历史古迹，所以我就不多做介绍了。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结束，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